啊 ，Oh my god， 就是这样，这样就好，你用正拍压没关系啊，就正常的压。啊啊！不对不对，是我直接喷，这也是好的意思。好啊，今天这样练完之后，你有觉得这么久没有看到我，有什么可以给我一些建议？五个月没有见，在打的时候，其实有变比较多想法，挥拍要均速，你有准备，有时候你不用挥得那么快。哦。第一个给完之后，你抓好时间的时候就用推的感觉，推的就好了。对 ，bok bok 抓时间 ，bok bok bok 抓时间就好了。你刚才是 bok bok 很大，很快，太快了，很快，太快，球没那么快，你第一颗质量很好，球没那么快，所以不用挥那么大，对 ，bok 带掉就好。带掉就好了。你在打的时候推的东西多一点，对，不要压推。你包括连推那个手腕也像是推出去的感觉，打推不要真的是这样，因为你压拍头就下就推，你感觉推的东西多一点。应该说你的重心跟球要维持一样的方向，只要球在那边嘛，你不要闪掉。哦，跟他。对，跟他，因为你怎么变成这样？你不是人家压迫你分球才会这样子啊？嗯。啊，就算我们分球完，我们也把重心拉回去。所以你应该是，如果你要主动的去迎击的话，你会是跟着这颗球的重心，跟着这颗球走，走，走。啊啊啊！其实我们在守的时候，不是真的要很硬的把球抽掉，其实我们更想要的是把球的质量跟节奏对好之后，球是很平。什么情况才会想要抽硬的？然后杀下来，他对平的球。感觉真的太好了，我们想要抽高抽硬，因为抽高他才没有这样压嘛，对不对？可是如果对一般来讲，在打能力真的不错的选手，我们才会想要控制抽平这样子。比如说人家杀，然后我们抽平，然后分掉。啊，如果人家他是对这种平的球的感觉很好，我们就会抽高，就会想要像你这种大发力。不是说不能做大发力，可以，但是可以针对不同类型的选手做调整，对，或是做结合啊，球路结合啊，对对对对。对，对，好球，脚，对，要注意节奏哦，位置，哎，对，脚，节奏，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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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臂先走，对，很好，这个来，走，啊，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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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可以，再小步一点，先碎一点，脚步可以先碎一点，因为你脚步碎一点会。比较动作不会那么的硬，去对让球进来一点，对，因为脚步踩很大步可以踩没有错，但是你的节奏这个空间跟打的时间要抓好，打了拍子要跟，人要跟，拍子要跟，啊，对，人要跟，你看你走进来，你走进来球是这样斜进来，拍子就可以先拿，等一下，因为这里有空间打，对啊，所以你要这里要跟，对，走，走，啊，好球，脚大，对，大，太早。偷推偷推，脚，对对，啊，脚不急，脚节奏，你推快，你准备要快，对啊，对，对脚，对，注意放，没事，推脚，你看我都会踏再打，不一定要，对对，这种球也可以打，你真的发现那个球掉很快就。推回来准备，他如果加压，你可以分，或者再加，或者再抽给他都没关系。推推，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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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可以。太早，再修，对，再修，对，再修，很好，很好，脚，对，这里啊呀，哎，他不会飞了。不是，说我故意把球打慢的给你打推，对，这可以推推推推推。推，推，对，注意球的位置很好，这里换很好，对吧、啊？比之前好吧？好很多啊，而且那这个球的感觉不错，但是我觉得可以今天可以练那种组合的，对于有一些防守意识的东西，我觉得今天过度可以先还好，我觉得可以练一些比较有意识的东西。假如说我这里这一侧我是守正拍嘛，对，我守正拍这一侧的时候，如果人家杀我偏中间这个位置，我必须要让前面的第一个人跳过来。
去抓我直线，这样子我的对角才有空档嘛。嗯，对 对, 對，所以这时候我会习惯是给，然后这样分对角，给一颗人家故意塞这里，我再分对角。嗯，它其实就变成一个设计球路。嗯，它就是一个组合的设计球路，它就是一个手中反攻的球路。嗯，对，你可以不一定要做相持，相持会是一二三或四嘛，或者一二三分掉，你也可以马上做，直接做就一二就分，一二就走掉。这种是比较偏积极反攻的打法，就是我知道我要做什么，我打完就直接跟掉，我打完就直接跟掉，一二对一二就走了，然后也有一二三，其实它有很多变化，变化型。但是如果我本身我自己在高中，我很喜欢打这种，就是如果我觉得我的相持能力不够，我觉得第一颗我挑好的话，人家杀后我给完我就直接分掉，我就直接做反击，因为我的搭档之前能力很好，很大只嘛，我就直接选择直接做反击，我就不用做那么多相持对抗的东西，其实就是建立优势啦，建立怎样的打法跟优势上，对吧？那我觉得有利的话，那其实就是可以打很多反击的东西啊。嗯，你就算你抽完好，就算你球给比较长好了，我不是说一定要挡网，分球不一定是挡网，是比较长的话，你球是平的，人家推平其实效果也不大。你就是两个在换，你们两个在等球，你跟你搭档在等球，对吧、啊？所以等会会练这种很多两颗球的组合球，所以球不急，大，对，动作再小一点点，大，再来，没事，大，大，太大，动作太大，要想整只手甩，控制一下肌群，从大臂跟小臂控制的速度可以慢一点，你现在对，你现在因为你现在要习惯动作，你太快出力，你动作一直都是变形的，你倒不如就。做完，哎、欸，熟了之后，叭叭叭叭叭叭，它节奏就会叭叭，就马上换成少一点，小点，你压我，你压我，小一点，小一点，你压我，因为刚好这一侧嘛，动作是一样，这样就好，你用正拍压没关系啊，就正常的压。啊啊，不对不对，是，我直接分，这也是好的意思，推分。推分，所以先可以先慢一点。走，放，对，再来，手腕不要那么松。在相持的时候，我会希望这段的小肌肉不要松掉。紧一点，就是你看，假如说我在抓的话，你可以抓我手没关系。嗯，这太松。维持就好，你不要让它跑掉。但是也不能太紧，这样就太紧。维持就好，因为你要有控制拍子的感觉。你要因为你是在握拍子嘛，你握拍子的时候，你如果太松，球就进来了。那、啊、太紧的话，又太早回球又跳掉，所以你要你的 hold 着固定它那种感觉，固定它那种感觉。对对对，但是你又能觉得可以带着拍子走，所以早一点打，早一点，对，早一点打球就会比较平一点。嗯，你刚才都太晚打，有点到进来到这样子，吃不到拍面。假如说我第一颗这样打中了嘛，推给他，我立起来的时候，球在飞的时候，我其实手就可以往前推了，其实就可以借力了。它是一个顺势动作，它就这样绕起来，像绕一个八字。很像绕一个八字，对，走，哈，这个好，不急，重心调整，对，这个好，你看，砰砰就打掉了，走，哈 ，nice， 不急，对球，不急，对球，对球，对，不急，哈，对，对球，对，对球，对，那对，其实可以带一点身体转一下，你在打的时候身体，对，同时，一点点就好，一点点就好。不要完全靠手，这样子角度不够吧？不够。你如果这样打，对不对？好，因为我们就已经讲说早了，你发现早了，力量还吃不够，那推身体转一下，让身体力量帮忙。有，很好。啊，可以，可以，再來。看，好球啊！好球啊！得分进不到了。对啊。是啊。Oh my god！ 是不是这样？唱歌了，唱歌慢，对球，对球，对球，对，挥拍要均速。你有准备了，所以你不用挥的那么快。第一颗给完之后，你抓好时间之后就用推的感觉，推的就好了。对，啵啵，抓时间，啵啵啵，抓时间就好了。你刚才是啵啵，很大，很快，太快了，很快。太快，球没那么快。你第一颗质量很好，球没那么快，所以不用挥那么大。对，都带掉就好，带掉就好了。重点是让人家跑，对，让人家跑，那个位置空掉，让人家跑。注意看，对，好球。哦，这偏了，没关系，再调。对，松掉，球拍扣着就好，扣好球。对，准备走。这样，
你变这样子，手腕走太快了，小臂、哦、好，但是你要你打削到是一回事，因为有时候会不小心打出不符合身体逻辑的球啊，有时候真的我没办法，我会硬靠，有时候这么低的时候我会这样，打那种反拍，单手反拍那种感觉，然后那时候就是这里不好的时候我就跟你讲。但是那是因为我习惯这个动作，所以我觉得我可以打得出来。对，轻踩踏，小力一点啊！好，小力，轻轻的踩，轻踩。你目的只是要让你的手出去而已，脚带着你的手出去，不急。对球，对，对球，对，这个好多了，这个好多了。等一下，对，很好，对，再来，哦，可以，小脚踏 ，nice。对，你看，你自己就啪，就想要跟啊！你看你的脚在自己脚跟，你的左脚这样，看你就推过来，你就想要跟球了。嗯，来走。哎，怎么没有塞进去？好啊，今天这样练完之后，你有觉得这么久没有看到我，有什么可以给我一些建议？五个月没有见，在打的时候、欸、其实有变比较多想法，嗯，只是在说动作的控制上可能就是在调整，然后还有就是说在于因为我们最近在练很多比较主观意识控制球的东西比较多，这、要再强烈一点，因为其实在强烈的过程中的时候，其实你在打的时候才比较不会那么犹豫，嗯，因为就算被分球的话你也清楚会知道是搭档要帮你跑的球、所以只是就是把分工再做明确一点，只是我们是变成一个人先练，把能力先建立起来、就先习惯那些球路，这样对对，习惯那些球路跟那些组合球的套路，这样子、让自己先习惯，包括不管是防守啊，或是在于说进攻的也好，封网的也好，一让自己先进入那个习惯那个状态的时候，其实打遇到那个相同的情况的时候，在处理球就会不会那么犹豫，你就你就很清楚知道，这个球我就是抓到之后，我要接下来下一步，对，才不会说我、打了我要跑还是不要跑这样子，对。相信大家看到那今天的教学，应该觉得差很多啊。啊，记得可以找庞琦上课了，谢谢，报名啦。